35万。啊，大姐，你感觉？10万块。好，不了，就给大姐。8万。哦，大家都很客气。还有15至20也很客气，真的都很客气。他是满2年2年半。2年多了，好了，大家刚刚应该有大致上做一下笔记吧？我们一个问题来讨论好了，这些问题都是经过设计过，问完之后，大概都可以知道说，我可以从这个劳工这边去帮他向雇主争取到多少权利。首先，这个人在做什么？在补习班卖函授，对不对？补习班。听到关键字"补习班"3个字，补习班为什么是关键字？在早期的实务见解中，补习班其实不用强制投保劳健保，不用强制投保劳保健保要，现在大家知道说，劳保的强制加保单位条件是什么吗？5个人以上。可是早期啊，早期是补习班跟医疗院所，它不是强制加保的单位。就算你超过5个人，你不用强制加保。问题是环境现在，劳委会的这个函释被更改了，现在就算补习班、医疗院所也是要加保。然后他做了就是100年1月15号到102年6月3号嘛，总共大概858天吧，电脑算的，我也不知道算的对还是错。然后职称是什么？业务经理。那我为什么会设计业务经理这个？大家要知道说，我们在法律的规定上面，我们雇佣关系跟委任关系是不一样的。劳动基准法只适用在雇佣关系上面，它不适用在委任关系上面。那如果说你是依照公司法下去做的委任经理人的话，那它可以不要适用劳动基准法，因为委任经理人取得的是委任报酬，跟我们劳工取得工资是不一样的。那怎么下去评估说这个是委任经理人或者是劳工？签订契约是一种方式，可是他可以跟他签订委任契约没关系，我们做实质的判定说，这个雇主啊跟这个劳工之间有没有所谓监督管理考核的关系？就是说这个劳工是不是需要从属于这个雇主？让下班这是一个重点。业绩达成与否？业绩达成与否，这个在考核委任经理人也会用到的。问题是上下班打卡是一个重点。雇佣关系基本上存在于说，如果说是雇主命令这个员工去做什么，他就在那段工时里面，他就必须去做什么，做得好坏不管，做得好坏是后面考核的问题，不会影响到雇佣关系。问题是，我先设计这个业务经理这个职称，可是为什么他还适用劳基法？这个后面这个老板对你是否有管理权限？他有没有说到我每天都要开会报告进度？这样子是不是又退回去劳基法里面？我每天都要做事情跟老板交代。对啊，你都不开会。然后那个他有没有签订劳动契约？没有嘛？没有，就表示说这个雇主这样子对待员工还没有一个白纸黑字的立显的行为，那 OK 了。那接下来这些数字，我会通通把它推翻掉，全部都是错。然后这半年来1个月领多少钱？我为什么要问这半年来？半年来主要就是平均工资的定义，3万5嘛。然后这些薪资有怎样的结构？因为业界透过薪资设计可以下去帮业界避免掉这个劳基法或者是职灾的风险。大家应该可以知道说，很多单位是可能说底薪啊，加上其他有的没有的科目，对不对？
可是这其他有的没有的科目，我们要很着色，这是不是一个经常性的给予？ 3个月内吗？是不是3个月内这个东西其实很有争议，因为在法院判决上面，其实你如果经常性的出现，比如说我1月跟4月给交通津贴，那其实也有法院见解直接把它推到经常性给予，因为你1季给1次，对不对？那可是我这个设计的答案就更蠢了，因为它每个月都给底薪交通津贴跟全勤奖金，这每个月固定给的东西就是经常性给予，全部都是工资，不用讲，全部都是工资，就是它35000就是工资。那上班是否需要打卡？不打卡，不打卡这个底下还有另外的就是作用。 他上班不打卡，并不可以否认说他不成立雇佣关系哦，因为前面已经要开会交代事务了。然后工时，早上9点到晚上7点，然后中间的休息时间就是2个小时嘛，可是吃东西一样在做事情。这个大家应该知道说，很多业界是这样的操作，中午给你休息长长的时间。 问题是你总不可能真的跑去休息吧？是不是？然后有没有给加班费？没有给。他每天工作到几点？10点。那刚刚喊价1、2万的是把加班费都丢掉了，就是。对啊，这加班费下来是还颇可观。然后公司休假制度是什么？ 那表定隔周休就是隔周上半天啊，公司这样子设计，其实是为了要下去符合这个劳基法创作84小时的设计，可是他没有下去做这部分的落实。青年节、教师节有没有休假？一般业界没有人在休假的。同志就休啊。隔周休要休没错啊。 问题是你青年节、教师节有休假吗？现在好像没有。没有休假。没有。没有休假，通常都违法，一个一个抓起来。还要罢工啊？他没有红字啊。青年节现在没有红字。那个是劳基法施行细则里面规定的，这些假都要休。我只是挑2个大家觉得最不用休的出来跟他们。有没有觉得说，我都已经不是青年了，我也跟孔子很没缘，我休这个干嘛？ 不是依照，但是政府机关也可以不是休依照政府机关那个形式。没有，我们就是当体法跟那边不一样。不是，那规定要休的，那规定要休。劳基法，这是劳基法的规定的。对，劳基法施行细则里面的政府啊，对，跟那个行政人事行政局所发布的那个不一样。你总是去公务啊，你对啊，对啊。 你哪边又要去扣了？公司有没有特休？公司没有给过特休嘛，对不对？然后员工人数多少人？30几个。我下面接的是什么问题？有没有制定工作规则？30几个，他就必须要制定工作规则。员工人数超过30人以上的话，就要制定工作规则而且要送主管机关核备。 他没有制定工作规则，更不用说核备。然后公司有加劳保，然后有低报，报最低，这个是业界最常见的状态。这个报最低，相对的，一般在投保的时候不都3表合一嘛，对不对？劳保、健保、劳退3表合一嘛。 他一个劳保报最低，我可想而知，3个都是报最低的。然后有没有就职联资？怎么有可能有？没有啊。然后这个有没有事先预告？他说没有预告。所以说他6月3日，那大家知道这个预告期要多久吗？10天。20天，没错，就是20天。 所以说，预告公司的20天要加上去。还有一个我只讲，
他如果说没有给预告公司直接叫他走的话，就直接给预告公司的公司就好。谋职价是他给的预告期，我再给你谋职价。这个如果没有给的话，我直接拨你预告公司就好。没有给预告公司，然后相对的这个非自愿离职证明跟资遣费也都没拿到，对不对？然后第18条，这个我待会到最后再说。然后我分析完这些问题之后，我们现在来算一下资遣费。资遣费大家觉得多少钱？资遣费我100万以上什么贵啦？1年半，对吧？2年半，对不对？还有2年的期数嘛？没有啊，1年半个基数嘛，而2年1个基数也对啦。可是这种记法有点奇怪。没关系啊，我算完的结果，资遣费，我的算法，我们普遍的算法，不是说我的算法，我们会用月薪下去除以12，除以2，对，除以2没问题，然后再除以12，然后再除以30，然后再乘以他在职的日数，那这样子算出来是41708，好了，这个 GG 了。然后退休金，它原本如果说全额领到的话，是应该要领到6万060元，可是因为它都报最低，报最低，可是这一段它报最低的期间呢，它经历了这个基本工资的调整，所以说它要分成3段，它分别是投保17880、18780跟19047。那它已经提拨出去的，我们不要这么批老板，我们要把它扣掉。那扣回来，那它漏报了多少钱？2万842，哎，这个还活着哦，这个待会晚一点死，待会就死。之前为什么那么少？啊？资遣费刚才说怎么算2年半啊，工作满1年给半个月的钱。对，然后是什么？失业给付光这一条加下去，这个8就 GG 了。对啊，失业给付，因为它我们投保劳保的时候目前是9%保费。9%保费其实不是全部的劳保费哦，里面包含1%的就业保险。那你如果说遭到非自愿离职的话，你可以去就业服务站去申请这个失业给付。问题是，对，因为它低报的这时候，这个就业保险法第38条就说，你低报的部分当然是雇主要负责，那我要把这块要回来。所以说这个3万5。减掉19047，因为它报最低嘛，然后这个减出来的数额再乘以60%，再乘以6，因为它可以领6个月。5743，一次杀掉2个，然后预告工资20天是多少？日薪是多少？日薪是1166，乘以20天，23322，35还有点远，应该还杀不到。还有，那特休未休14天，14。其实是可以休到14天的，问题是我不想要算到14天，这样对雇主太残忍。我假设说这个雇主在这部分比较有 sense， 经过设计过，依比例休好，不要休到14天。依比例休，我按天数除以年份的这个比例下去休的话，可是如果他又去检举，雇主一样要不到14天，又没用。
你就不升级也不行啊，因为你还是满了啊，他只要满1年，满1年就一定要给啊，除非你一开始白纸黑字把它定好，不然没有办法。对啊，所以说我说白纸黑字把它定好。啊，每天就是14天啊，所以你还在那个闪不掉的，怎么闪？再敲。好吧，再闪再敲。好啦，14天就14天啦，14天的金额我也算出来了，好不好？14天啊，既然大姐说14天，我也不好意思用笔算，真的是很嗜血。好，14天，没关系。然后加班费，乘以1.33，1.66。没错，乘以1.33乘以1.66。在最后面那不过这个要有很多举证，这不一定。举证，可以举证啊。对啊。他要这样子做，我一定会叫他去举证啊。你每天收集什么东西给我，我帮你找到这么多钱出来给你。那这个一定会让保险公司，因为他还有，那个一定会漏掉很多，因为一般人不会去记这么多。也没有打卡，也没有什么。对啊，然后你还有受伤那段时间，我觉得很难。光他举证这个，他可能摸一修，而且公司简单，也不不会到很难。你旁边的大姐都说很简单，叫他教你，这个我就不教了。那个如果工作站着把那个电脑这样什么空着，那哎呀，你我授课时间有限，授课时间有限哦。你看你搞我讲我今晚拢袂当甲你算到足正常，我直接数你而已。加班费是386100，这是光加班费就超过了2年半了。对啊。应该是不止的，因为它要乘1.33，1.66，还要乘以2。还有国定，为什么要乘以2？因为它超过3个那个等一下再算。那还没算进去。没算进去。这个很恐怖。只是在赌场，我觉得更恐怖。这只是单纯加班，应休未休我没什么事。应休未休。应休未休是偌济？我是算，因为他隔周休的部分吗？隔周休啦，然后那个劳基法应该休的假日，这些说实在，因为我那时候很懒得算，我就通通都不算，我只算应休未休。因为他是不是规定月休4天？可是月休4天一定违法嘛？你基本上基本上月休，你如果没有经过设计的话，要休到7天啊。对啊。你应该休到7天的话，你是不是一个月会有3天应休未休？那我就直接用3乘以日薪。没有打勾啊？还要再乘以2啊？对啊。算出来是100。好了，这个就是我刚刚所说，这边通通加起来，通通加起来之后，不包含我刚刚所说的第18个那个其他的问题，这样子是64万多了。可是你那个之前那一部分也有差，之前部分是要全部还加班，全部加起来再处理。哦。你真的是很适合走我们这块，对不对？所以之前是啊，不要教这么仔细，这样很可怕，不要教这么仔细。不是吗？是这样子没错，对啊。可是教这么仔细，你让大家手边工作都不要做了，然后我们去找个公司上班。所以是差不多违法。没有，我先，等会这边议题待会就会讲。好，我们姑且先妥协这个数字好不好？还是那句话，我授课时间有限啊。这是1到17个问题的数字。然后第18个问题是什么？它职灾嘛。职灾的话，依据这个劳基法第59条，它是不是应该要给他这个不能来上班的这个薪资？然后医疗费要雇主负担。那5万再加上他工作8万5，对不对？
然后还有其他的部分，其他的部分就是民法第188条跟第195条。188条在讲雇佣人责任，就是说他是不是被公司的员工倒车撞到？那雇主其实他有没有讲到这个员工没什么钱？那其实他可以告雇主。那告雇主的时候，他休养了1个月，请求不要太多。我们以在家休养，然后大家知道看护费1天多少钱？对，2000啊，6万再加下去，然后剩下还没有满100的，全额加起来还没有满100的，通通把它灌到这个民法第195条的精神慰抚金。因为你做了这么多违法的事情，害我身心受挫，我好累，我觉得我有精神病。我对人生无望。你真的是很有潜力。啊，你之后如果发生类似的事情来找我，算你特价，好吧？好吧，那这个不含精神慰抚金79万，这个也干掉了啊。不含精神慰抚金79万，加上精神慰抚金换到100，应该是也是说错。那你看我光问完这18个问题，我可以帮这个老公找出100万的钱，他做不久，2年做。哎，你抽多少？收费，我们私下讲。收的服务费是几？这个我们私下讲，这个不能这边有录影，这样我不能自己收，对不对？好了，那你看这样子算出来，我刚刚所说的加了精神慰抚金的过半，那我现在要介绍一个新兴的职业，叫做职场蟑螂。大家怎么知道什么东西是职场蟑螂？如果大家不想要开工厂，设计这个可以收起来，不要做。我们来成立一个职场蟑螂团队，我一个人收不多，收5%就好。好，职场蟑螂，什么东西职场蟑螂？给大家有个印象。应该就是去看公司有哪些不合法的地方去争取。真的就是这样。有没有看到这个图案？这个职场蟑螂后面背了什么？是背了一个卡棒，一个包袱，这包袱里面装什么？你觉得？不是装钱干什么？帮我转下去。不用装太多东西啊，其实那包袱里面只装这张纸。大家看到这张纸，知道这个职场蟑螂的可怕了。我靠！回去然后资方的这个。我今天非常有诚意来贵公司上班，我一定会尽心尽力做事。然后我在尽心尽力做事的同时，我会鞭策这个工厂一定什么事情都要依法处理。好，那我们现在一个扣就2万。只要他在上面觉得说工厂有违法，我打一个勾就2万。那我们刚刚不是叫大家做笔记吗？在听18个问题的时候，不是要叫大家做笔记？这18个问题听完之后，那你觉得这张纸上面可以打几个勾？好，给大家2分钟。1、2、3、4、5、6、7、8、9。太多了吧？
抽课时就有限，我没办法给大家2分钟。好了，我14个够了。14个吗？就是有嫌疑的、不确定的就不要勾了啦，人家不要这么狠。14个勾了，那如果想要知道是哪14个的话，就传上去了，大家可以投一下。然后他拿到这14个勾之后，是不是政府不是每一个都罚2万啊，都是2万以上，我都罚最低都罚2万就好了。那政府是不是就可以从这边开罚28万？那职场商来在做什么？那你要不要给我一些精神慰抚金啊？一半就好，14万。14万，那我把这个劳检撤销了。那撤销之后，雇主就花了14万下去解决掉这28万的麻烦。大家有没有觉得这个工作还左右呢？不要做，不要做会被打。这个就是我刚刚发下去的这个职场上的武器。虽然说是职场上的武器，问题是劳动检查来的时候，真的是照这个表对哦。刚刚那个周所长如果派他们所里面的劳检员去工厂查的时候，真的是照这个表对。然后我们在做这个检举的时候，我们也是把这个表拿出来，然后直接在这个检举函上面把这个违法的事实就填进去，他直接知道要查哪一项，躲都躲不掉。然后大家知道说这个开法不是劳检所在开法的，它这是一个很巧妙的设计，劳检所只负责检查。他只对于事实是否具备下去做这个检查，觉得这个有这个事实，那我就打勾。所以劳工个人也可以直接去劳检所那个检举就对了。可以啊，可以啊。不是到劳工局检举。也可以去劳工局检举啊，他会帮你转成这个劳检所，劳检所还是会去检查。然后这时候如果说职场蟑螂的这个要求，我们部署这方不妥协，那他就会把这个检查的事实，转至这个劳工局，然后劳工局看到这个检查结果，也只能开罚，因为他们要依法行政。他其实在这部分没什么裁量空间的，他最多就是看你要罚2万还是罚30万，一个勾其实可以到30万。你如果屡次违反的话，恶性重大就罚重点。然后这个，依法开罚之后，你看这个就是去缴罚单的这个缴款书嘛，这个3万嘛，这个4万，这个都是小 case。然后请问老板，您妥协了吗 ？OK， 你如果妥协的话，那这个我们就是调解成立嘛，或者是成立这个民事和解契约。那成立调解成立的话，这个调解的会议记录可以变成强制执行名义，就是拿去法院的这个强制执行所再去做这个强制执行。那你如果不妥协的话，那我们这个劳动检查的结果，到时候真的进诉讼的时候，那就变成影响法官心证的一个利息。就是说，你不管你要不要妥协，你进诉讼还是输了。然后这时候大家会想说那如果说那这个劳工没有钱的话，那他还是可以当职场蟑螂，因为我们国家保护弱势所有法律扶助基金会，那只要案件不要显无理由，然后当事人无资历，这个无资历其实认定比较严格一点，但你当一个人的月收入